大家好，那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 Arjun's Velocity。好，那 Arjun's Velocity 它缘由就这个产品的出现呢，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在这个世界上面我们已经有许多的 sensor。那这个 sensor 呢，我们可以去感测所有的。我们周遭的身边的一些环境啊，或者是移动的物体，那这些移动物体或者是环境上面的变化，那我们的 sensor 有接收到之后，它会把它变成数据化。那这个数据化之后呢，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些资料，透过网络，传送到你的伺服器里面。当我们的资料，我们就可以进行收集，那并且去做过滤，或者是做调整，或者是做其他的，譬如说将其他的资料 join 进来，变成一个全新的一个资料。好，那所以呢，我们 Arjun's Velocity 在 IoT 上面，我们刚刚可以看到，我们可以做个人之间的一个定位追踪嘛，那我们也可以去做资源上面的监控，或者是呢，我们也可以去做管线呢，SCADA，可以去做及时的监控，并且去做调整，或者是其他，譬如说我们刚刚有看到上一篇的讲者所提到的 AQR 的东西，我们都可以去透过我们的 sensor 去做感应，并且去做回传。那回传动作之后呢，我们可以透过 Arjun's Velocity，它有哪几种功能呢？我们可以透过它 Arjun's Velocity 可以去做借接，并且可以去输出成其他的格式，并且呢，我们可以将我们所接收到的资料去做一些分析，并且可以提出告警。那这个 Arjun's Velocity 呢，基本上它是架在Arjun Online 上面，所以呢，它的好处就是呢，你可以不用管你的硬体设备，它可以让你减少硬体设备的支出，那并且可以去做很好的预估，对于你的那个硬体的应该说对你的产品预算，你可以直接去做很好的。计算说大概多少钱不会像那个硬体，它可能突然哪一天突然不稳之后，可能要去做加购可能会有一笔额外的支出。好，那这即使并且呢，Arjun's Velocity 呢它可以透过你的所有的 sensor 资料集合到你的云端上面它可以将你的资料做整合，并且去做视觉化，那还有分析，然后告警。并且可以做资料管理。好，那它怎么样去做运行呢？首先呢，你会有很多的感测器，你的感测器可能在各个地方。那你可以透过 IoT 的一个平台，或者是它可能会有一些 API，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些 Arjun's Velocity 就可以将这些 IoT 平台里面的资料，或者是 API，去把它接收进来。那接收进来之后呢，它可以去做即时资料分析。那即时资料分析之后，收入到我们的Arjun's Velocity 里面的 Big Data，它会去做一些收集。那收集完之后呢，我们再可以再将这些 Big Data 去做一些大数据的分析。好，那它有三大功能我们刚刚有提到，第一个是回来。不好意思，它有三大功能，第一个是借接功能，第二个是即时资料的分析在这里，第三个是大数据的分析。好，那我们先介绍第一个功能，叫做借接，也就是 feed。好，那它可以去连接不同来源的资料，譬如说你有 Cloud IoT，譬如说你有 Amazon 或者是 Azure 或者是Cisco 这些来源的 那个。IoT 的一个平台你就可以将这些来源的平台的资料接收到 Arjun's Velocity，或者呢，你可能会有一些 Web 或者是 Messaging 你可能有可以接 MQTT，或者是你有 HTTPS 的，或者是 HTTP 上面的一些资料
或者呢，你有我们 Arduino 其他的 feature service 或是 stream layer service 之类的，你都可以把它接收进来。好，它可以让你的资料可以它可以及时抓到你的里面资料的格式，好，比如说它可以有哪些栏位，好，并且呢，可以极快速的将你的资料去做一个视觉化的动作。好，那这下面呢，有些个这是一个 Arduino Velocity 的一个界面，你就可以看到它分成三大块，Feed、Real-Time Analytics 跟 Big Data Analytics， 就是所谓的间接即时资料的分析跟 Big Data 的分析。好，那接着呢，示范一下，它会先在Feed 里面先按 Create 介接的服务，那你就可以看到它有分，不好意思，好，你就可以看到它有分三大块，就我们刚刚讲到的，你的资料来源，你可以透过 Arduino 的平台的 Feature Layer， 或是 Cloud， 或者是 Web， 或者是 Message， 去做一个来源资料。好，接着呢，因为在范例中我们是选择 cloud， 好，那它这边接的话呢，它是利用 Azure 里面的 Event Hub 去做接接。那在接的时候呢，不好意思，它会有很明确的条列式的范例。他会告诉你说，将你的share 的 SS key name 啊，或者是他的 SS key， 或者是他 endpoint 就是他的网址的部分，跟他的一些path 就是他的那个连接的部分，都把它打上去。好，接着呢，他就会自动去抓你那个资料来源，并且把你的栏位秀在上面，就是这些资料本身的栏位，它会告诉你说它的那个栏位本身的 type 是什么，它可能是 int 或是 float 之类的，那再来呢，它可以抓取你 IoT 本身原始的名称。好，那接着呢，我们可以做什么样的事情？第一个，我们可以将你的 field name 放进来，并且去做一个改名，或者呢，你可以去更改你的 field type， 并且呢，你可以选择你要哪些资料去做接收的动作，哪些资料是要接收，哪些资料不要接收。接着我们按下一步，好，下一步的时候呢，它就会告诉你说你的 location， 你的点位的来源是什么样子的形态。你可以看到它选择的是 XY field， 就是它利用你的栏位上面有 XY 资料，它可以去帮你展现出来。不好意思。好，第二个是它的那个投影坐标，你可以告诉它投影坐标。再来的话是它的时间栏位的部分，你可以告诉它你哪一个时间栏位是使用，你的哪一个栏位是使用时间，它是有时间的，并且这个时间的格式是什么，是什么东西。好，再来呢，它有个叫做 tracking， 那这个 tracking 呢，就是譬如说你的资料可能是有很多车站，或者是你的资料是属于车牌，利用车牌号码去做一个即时资料的掌握，那你就可以利用这个 track ID 告诉他说你是用哪一个车站当成名，哪一个栏位去当成车站的名字，或者是哪一个栏位是属于车牌的号码。好，接着呢，当你按下 next 之后，他就会帮你去建立这个 feed。也就是你的资料，你就把这个间接资料搭建好了。好，那搭建好之后呢，它会呈现出什么样的情形？你就可以在你的 ArcMap 上，你可以在 GIS Online 上面，你就可以有这样子的一个 String Layer。
那这 Stream Layer 呢，它可以帮你把你的原本就是在 IoT 上面的资料，哦，可以很清楚的在 Azure Online 上面去做展现，哦，你可以告诉它上面的目前车子行走的位置，或者是目前车站的资料，哦，那你就可以再继续将你的资料去做视觉化的动作，哦，你可以透过我们刚刚讲的 New Map Layer Viewer 去做一个视觉化的展现。那它的就可以这边的话就是详细告诉你说，当我们的再来的话就是即时资料的分析，哦，我们透过刚刚的借接资料之后，哦，我们可以将这些资料呢再做即时资料的分析，哦，那这些直接资料的分析可以变成比如说你的 feature layer， 或者呢在即时资料分析的时候，我们可能它会有一些 filter 或是告警值。它可以侦测，比如说你的这个资料来源，比如说这个车站的浓度，哦，它可能某一个值的浓度过高或是过于危险，然后就会发出 email 告警，哦，或者呢，它可以将你的刚刚你讲到这些告警资料，哦，变成另外一个驱动，哦，驱动另外一个程式去做别的事情。那这边的话就是各位可以看到，这是另外一段，就是 Azure Velocity 里面的 Real Time Analytics， 哦，它可以帮你的资料去做一个分析的动作，它可以建立，哦，我们刚才讲到的已经存在的 feed， 或是你可以再从新的 feed 给建立好之后再来去做分析，哦。那譬如说呢，它目前有一些做好的 fit， 好，我们就可以去做确认。好，接着呢，它右方会有很多的 tool， 好，那这个 tool 呢，它就可以协助你去做分析的动作。譬如说，它可以帮你的 data 去做丰富化，或者是你可以去 find location， 或者是你可以去 field calculator， 就是去运算你的栏位变成另外一个值，或者是你可以去运作别的更多的一些分析功能，哦，你可以看到放在上面。好，譬如说它有 filter 哦 calculate 哦，或者是 filter by geometry 之类的。好，那建完之后啊，它就需要一个建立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分析模式。好，那除了是条列式之外呢，它也有一个拖拉的界面，哦，你可以看到上方，哦，它是属于很多工作模式，哦，你可以利用拖拉的模式呢，去把这些资料拉拉拉拉拉出一个模式模 model 出来，哦，并且建立好你要的资料流，哦，就可以展现出你的即时资料的部分，就可以展现出你资料分析。好，那这边的话它就有详细讲，哦，你可以接什么样子，你可以去借接我们刚才讲的一个或多个的即时资料，哦，并且呢你也可以利用静态的资料去做 join 的功能，或者是enrich 去把这些资料再附加在上面，哦，让它去做更丰富化。好，那另外呢你可以透过这些分析工具，哦，去做去做告警或者是做驱动，哦，那另外呢输出资料可以用Map layer 或是 feature layer。 好，那再来呢，当你这些资料分析之后，哦，可能你可以放到 feature layer 里面。好，那这 feature layer 里面呢，哦，当我们存到一定的量之后，哦，或者是经年累月的资料，你就可以针对这些资料去做大数据的分析，哦，你可以做 near real time 或者是 over time 的分析。那这些那这些大数据的资料呢，我们可以去把这些资料 input 进来。好，那 input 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再利用分析工具，哦，譬如说enrich data，哦，或者是 find location 之类的，哦，或者是其他的运算模式，哦，譬如说我在后面应该也有，等一下。哦，反正还有一些，譬如说，重建轨迹的模式，哦，去把这些资料再去做一个重新运算，哦，并且变成一个新的 data。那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它输入的类型，哦，它可以在这里，
我们有 feature layer 或者 IoT MQTT 或者是 WebSocket 或者是其他的一些 Kava 之类的那你也可以变成其他格式，比如说 JSON 啊feature JSON 或 geo JSON 那或者是输出对，它也可以变成 email 啊或者是其他的feature layer。好，那这边的话就是提供多种的空间分析，我们可以去做，可以去做 join feature 或者是我们刚才我们有提到，昨天有提到就是重建轨迹的部分，或者是做简单的 filter 或者是map 那个重合栏位之类的，或者是其他的project 或者是投影。那并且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些资料，即时资料分析之后的东西，或者是大数据分析的东西，然后可以变成 stream layer， 或者是 feature layer， 或者是 map image layer， 可以让你去进行多样化选择，让你的可以去视觉化，会有不同的视觉化的效果。好，那 Arduino's Velocity 呢？那就是介绍到这里。那它的功能模式就是这三种，第一个是借接跟输出，然后第二个是可以去做数据的分析，第三个我们可以提供告警的模式。好。